美元和黄金竟然一起暴涨了。这不是理论出错，而是2026年开年最值得警惕的市场信号。就在1月19日，美元指数站上 99.15 的同时，黄金冲到了每盎司4668美元附近。这种教科书上不可能出现的同涨指向了一个更深层的巨变，欧洲的信用体系正在成为全球市场的新焦点。过去，黄金和美元通常是你强我弱的跷跷板关系，但如今一股更强的力量压倒了传统逻辑，资本正在重新评估欧洲的稳定性，并同步涌向美元和黄金寻求庇护。这次同步上涨本质上是一次对欧洲债务风险和地缘信任的集中定价。表面上看，近期的一些地缘事件是导火索，比如围绕格陵兰岛的一些争议，这让一些分析人士感到忧虑。但真正的结构性压力来自于欧洲自身财政路径的转变。多个主要国家出于安全考虑，需要调整预算重心，这不可避免地对原有的财政框架形成挑战。市场总是提前反应，德国30年期国债利率的飙升就是市场在尖叫，我看不清你未来30年的偿债能力了。当欧洲内部作为传统稳健标杆的资产开始被市场以更审慎的眼光打量时，这种信号具有系统性。它意味着部分市场参与者担心的可能不是短期经济起伏，而是更长期的财政可持续性与信用稳固性。在这种情况下，资本的自然选择是流向被认为更具稳定性的领域，一部分流向美元资产，另一部分则流入黄金，这种没有主权信用关联的终极实体资产。当前市场的核心逻辑正逐渐从对通胀的关注部分转向对信用本身的评估。当对信用基础的关切上升时，黄金的属性就超越了单纯的对冲通胀工具，更凸显了其作为超主权资产的独特地位。它的价格开始更多地反映全球信用体系的张力，而不仅仅是美元的强弱。更复杂的局面在于，一些欧洲经济体正面临权衡，控制物价与维持债务可持续性，有时目标并不完全一致。这种政策上的平衡挑战，加上内部协调的难度，可能加剧市场的不确定性。一个外部环境复杂、内部挑战增多的区域，其资产吸引力的评估框架自然会发生变化。因此，当前黄金的价格表现不能简单视为普通的市场波动，它是一个重要的金融指标，衡量着全球资本对于主要经济体信用状况和地缘政治稳定性的看法。如果相关的主权信用风险溢价指标继续波动，那么黄金价格完全可能在一段时期内走出相对独立的行情，其驱动逻辑将更侧重于全球性的信用重估。理解这种底层逻辑的变迁，对把握市场脉络非常重要。它意味着过去一些基于单纯经济周期或货币政策的分析框架，可能需要纳入更广泛的信用风险与地缘稳定性考量。重大的市场转折往往始于这类与传统模型不符的异常信号。这次美元与黄金的罕见同步，正是这样一个值得深入思考的信号。它提示我们去关注全球资本流动背后更深层次的驱动力量。你觉得这种市场逻辑的变化还会持续多久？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如果你觉得这类深度分析有帮助，请点赞支持一下，也欢迎收藏并关注我，带你一起解读更多市场信号背后的故事。